你知道干净这个词吗？干净，不干净，干净，不干净，干净，不干净。知道干净的意思了吗？那你知道清吗？干净和清差不多。当我们看见很干净的河，我们会说，这条河很清。干净的水，我们说清水。清表示干净、凉爽。夏天凉爽的风，可以说清风。风景好，可以说山清水秀。漂亮的眼睛，可以说有一双清澈的眼睛。你知道中国的清华大学为什么叫清华吗？